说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我妈妈刚才进急诊了，然后拉肚子两天，很严重，刚才被救护车送到急诊了。那你说要解决这个问题啊？我要解决我妈妈拉肚子的这个问题，被送到急诊了，很严重。我看到一只鸡啊，在扯它的肠子啊，鸡的灵魂呢啊，在扯它肠子啊。在扯他肠子，这个是直接拉他肠子了啊！拉他肠子啊！那个灵魂，他这夹到那个夹到他那个肠子的内壁啊，在扯他啊！夹到那个肠子内壁在扯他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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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扯了以后啊，就肠子开始痉挛了呀！肠子开始痉挛了呀，肠子开始痉挛了，一伸缩一个，啪，管道变细了嘛，一伸缩管道变细了嘛，肠子变细了嘛，就拉肚子了呀，然后啊，才吃上出来的时候，那个鸡啊，又咬住它的那个肠的内壁啊，又咬住那个肠的内壁，又往下扯了呀，又往下扯了，又拉肚子。然后一直扯，扯的都水肿了啊，肠子都肿了那个地方啊，那个地方肿了哦，原来是一个鸡的灵魂在那里边扯啊，不是医生所说的什么肠胃炎什么炎什么炎，我们医生说的肠胃炎都是说吃了不干净的东西有细菌什么之类的，实际上我们灵牌的时候你看我的案例就知道，一般都外灵引起了，是个鸡的灵魂啊，你现在啊。你向那个鸡，听你妈妈向那个鸡的灵魂道歉啊！你说对不起，我妈妈不应该吃你啊！对不起，我妈妈不应该吃。很正经的对他说：“对不起，我妈妈不应该吃你啊！”对不起，我妈妈不应该吃你。你也是一个生命。你也是一个生命。你同我一样，都是生命。做到这里的那个鸡已经停下来，不做你妈妈的那个肠道了啊，不做了啊。然后你这个说，你说你也有你的尊严，你也有你的尊严。就像我一样，就像我一样。我容不得别人来治我。我什么别人来治我？我容不得别人来吃我，把我吃掉。我容不得别人来吃我。你也同样容不得别人来吃你。你也同样容不得别人来吃你。是我妈妈错了啊。是我妈妈错了。你然后你说我向你道歉。我向你道歉。我会同我妈妈讲，以后让她再也不要吃鸡了。这个要一定要做的啊，这个不是不像其他的悄悄的干了就干了，这个一定要管住他的嘴巴啊，你四个给他看录像，四个你给他看都没问题啊，你说我还要劝我妈妈以后啊，如果可能的话蛋也不要吃了，我还要劝我妈妈以后如果可能的话蛋也不要吃了，蛋也不要吃了，鸡蛋吗？对，鸡蛋，蛋也不要吃了，不要吃了。前面那句话，鸡不能吃是一定的，蛋不能吃是自己的选项，可选吃，也可以选不吃，但是吃的话迟早会出问题，你就告诉他这个道理。但是鸡的问题呢，已经出问题的情况之下，不能再吃了，明白吧？不能再吃了。不能再吃了。这辈子都不能再吃了。对，这辈子不能再吃了，再吃的话马上又是这样，因为那个。现在你让他道歉了以后，这个鸡的灵魂就离开了。离开以后呢，但是你再吃一个，他马上又回来了，你知道吧？明白吧？明白。那他的报复性很强的，鸡的报复性很强的，其他动物也是这样。你答应了他，答应了不吃了，他就放过了。但你做不到的话，他又来了啊，下次又来了。如果下次再来的话，你同他再说些道理的话，不一定管用了。他觉得你上次你都在戏弄我的话。下次不一定相信你，你怎么向他忏悔，怎么道歉，你怎么劝都没有用了。明白吧？明白。明白。
哎，然后，哎，你说到这里啊，你答应他，你同学妈妈先认错了，然后答应他，也劝我妈妈以后再也不要吃鸡了啊，你同意了以后，我劝我妈妈以后再也不要吃鸡了。哎，对，答应了以后，那个鸡的灵魂就离开了。哎，现在呢，你妈妈那个肠道稍微有点小问题啊，不是说彻底好了，有点小问题，因为那个前面被他抓伤的、拉伤的，还有点小问题。但是呢，至少现在已经疼痛什么之类的已经缓解下来了，不再继续夹到他了。现在如果有点还在拉，或者还有点的话，只是前面一下的一个肠道的水肿什么之类的，源头已经解决了啊。啊。啊。好。啊，这个你不要担心。我处理过的那个人家在急诊室里一个1岁3个月的小孩，心跳停止了7天了，在那个这是广西南宁那边，停止7天了，在重症监护病房，哎，医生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后来一个人告诉我有这么一个事，他就在医院里面呢找了一个角落一连线，连线完了以后，我这边做完，他都马上回去看，心跳出来了，是因为他的那小孩的前世曾经踩死的老鼠，现在老鼠的灵魂来踩他的心脏，心脏那边有个叫心窦的地方，产生心念的地方，把这个产生心念的地方踩住了，踩住了一个心念就没了，7天了人家啊，哎，他妈妈向那个替那个小孩忏悔道歉，而是小孩的前世啊，还不是这一生的妈妈，今生的妈妈替这个小孩的前世道歉，这样也管用，马上心跳就恢复了啊，那么。现在这情况这样，你还没那么复杂，是你亲生妈妈，哎，更直接了，理解也好理解，哎，这个源头你走了，但是呢，也可能医生也会给他一些消炎药什么之类的，哎，那就给他就吃了啊，为什么呢？肠道上有点抓破了，啊，源头已经解决了啊，源头解决了，也不会加重的了，啊，哎，情况就这样，然后呢？反正这个问题，这个事情搞了，然后呢，你想去看妈妈也好，不看妈妈也好，哎，接下来反正都自由了，反正源头已经解决了。就像我给我妈喝点量子水啊。啊，你带点过去给她吧。这样那个肠。喝多少比较好呢？哎，你就喝的话，喝个1次10毫升，然后你喝个。哎，反正一天那个4次。然后你那个水袋子你可以带给他先用嘛，那放在肚子上面，这样修复那个肠，这样的肠道那个修复快了啊。好。啊，因为那个是肠灼伤了，如果那个就像那个我如果不给你排的话，因为救护车拉过去已经严重了，肯定是才拉过去的嘛。再做的话，有一种可能性，那个鸡的灵魂同时鸡一样的呀。再做的有几种可能性，一种是那个肠穿孔，那个鸡的嘴巴很厉害的。哎，肠穿孔。那个通的那不是一穿孔的话，那要手术的了。因为那个肠道的东西掉到腹腔里的话，那肯定要手术把它清干净嘛，不手术都不行了。哎，那么现在这个，我一看那个鸡只是在做，还没穿，只是水肿了已经，肿了。哎，那么我已经向他道歉了以后离开了啊，离开了呢也不会继续发展了，但是还会有点拉肚子，也有可能有的，因为那肠道上面伤了一个有刺激性的嘛。那个蠕动就比原来增强一点，稍微还有一点。但是你知道这个原因以后，你不着急了，外地离开也不着，不是那么着急了。好的。啊。谢谢。啊。我爸刚才给我打电话，我现在回他一下。啊，好的，好，那我这边处理就这样结束了。啊，好。谢谢各位。啊，不用谢，不用谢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哎，嗯，拜。